今天有一位北京大哥找到我们订了这一套奔驰 S450的贝斯登减震器。当然，我身后这台是上一代的 S 级，它们两个并不通用，但是奔驰的 S 级这个系列都是由贝斯登代工生产的减震器，因为市面上假货横行。今天我就来教大家如何分辨一下这款贝斯登减震器的真假。首先可以看到正品的贝斯登铝壳，它是有这种拉丝工艺的，而且上面还有凸起的钢印以及编码，顶端跟防尘套也会有相对应的钢印跟编码，这就相当于是正品贝斯登的一个身份证。而假货它是绝对做不到这种拉丝工艺以及上面刻印的编码的，它的表面是光滑的，并没有那么有质感。对减震效果、舒适性有要求的大哥们选择贝斯登绝对不会错。而且我们做空气减震板块已经有10多年了，仓库备有大量的现货，有需要大哥可以联系我，绝对给到你惊喜价。怎么样？今天这个小知识你们学会了吗？